大家好，大家好，我是鞋底，骑车穿越非洲的作者。这个呢是我今天开的出门证明。现在呢是5月2号，我呢是从3月23号就在这个度假村困着，因为摩洛哥分国分城要长达60天，现在呢已经分了40多天了。我今天是打算还是骑车到这个附近的小镇采购一些食物和物资，顺便呢取一些钱，又要该付房费了。我呢就被困在这个山区里，山上有一个小镇，在这已经困了40多天了，还有大概18天，按照道理来说这个国家就应该解封了。现在呢还是处于封城的状态，基本上店铺都关门的，只有商店才可以开门营业，菜市场呢在那边。我现在先去取钱，取了钱才能买菜啊。这个小镇还是很干净的，这不知道是他们哪个行政机构吧。取钱的银行就在这边，转过去到银行了，到银行了。这个 ATM 机的话只能用 Visa， 所以说还好我带了一张 Visa 的信用卡。英语密码取钱在这儿，2000迪拉姆，耳机都听到噔的一声，就知道扣我钱了。然后卡拿出来，好了，2000迪拉姆，再取第二次，继续。2000，这个2000迪拉姆根本就不够用。交房费的话还有将近20天，我光交房费都要交不少钱。2000迪拉姆相当于人民币是1430多块钱，再加上扣我40多块钱手续费，这就是4000迪拉姆，先够用了。拿出300块钱，其他的呢放到钱包里，装在兜里。这个护照呢也是放在兜里的，拉链拉好。有钱了，有钱了。好了，准备买菜。这里呢是有一家药店 Farmers， 问一下。 Hello sir, do you have a mask? You have? Yes, I need 10 mask. OK。 这边好像只能说是一口气买10个左右，就是不能买多了，你买多了人家卖给谁啊，是吧？大家都需要，也不知道多少钱。我呢给他给100块钱，他给我给就是10个1包的口罩。这个口罩是哪里生产的嘞？他们这个文字我有点看不太懂啊，回去慢慢研究。应该不是我们国家的，因为摩洛哥他有能力生产口罩，看到没有，这都是他的标志。哦，这就是摩洛哥产的，这摩洛哥产的口罩可以呢啊。这个呢是10个口罩，摩洛哥产的。刚才呢他给我找了多少钱？找了92块钱。10个口罩花了我迪拉姆是8迪拉姆，相当于咱人民币的6块钱都不到。所以说摩洛哥呢现在是控制疫情比较好了，他自己能生产口罩。哎呀，上车。一个口罩相当于人民币6毛钱，价格还是蛮合适的，也不贵。朝着菜市场走，朝着菜市场走。哎呀，这个很多天不说中文，这个发音有点不大对呀。这里呢是一个很大的农贸市场，白天都在营业，
因为下午6点钟以后就必须关门，所以说白天中午也不休息。我的话今天是想吃羊肉，所以我打算去研究一下搞点羊肉吃，有点意思啊。还是这么多人，大家都是戴着口罩呢，看到没有，这有警察的，都必须督促他们戴口罩。完了，我要下车了。我呢先来买些羊肉，这是羊排。 Yes 啥嘞？对，行 OK。咱也听不懂啊，反正就是让它切小一点，具体价格我还没问呢，不管那么多，应该也不会贵，那边写的也就是个70-80左右一公斤。哇，这些羊排真的好棒，价格呢估计也就是个100多块钱，1.2公斤一共，给他给钱就好了。OK， 好的好的，我的话给他给了200，他给我找了90，找了110，总共花了九十块钱，Thank you。把它放上，90迪拉姆。他们国家呢，基本上都是以吃鸡肉为主，因为鸡肉特别便宜。虽然说我感觉羊肉便宜了，但是他们这边羊肉算贵的了，牛肉的话是最贵的，100块钱一公斤。我刚才呢花了相当于人民币30块钱买了一些水果，几个猕猴桃，还有这种油桃，都是特别大的这种，还有这种特别大的桃子，一个甜瓜，打算现在放起来。他这里呢水果是比较齐备的，枇杷都有，我们老家的话枇杷产的比较多，我的话不是很想吃那个，现在我是打算到这边来买上一点胡萝卜。对，胡萝卜，因为羊肉炖胡萝卜是不是好吃一点，所以说就买点胡萝卜。好了，他们这边就扔到这里就好了，咱找点大的，差不多了 ，finish， OK， one kilo， 啊， one kilo， 多了 ，OK OK OK， that's OK， 一公斤三呢，他算了我5迪拉姆，拜拜。哇，胡萝卜好便宜啊，买了一公斤三胡萝卜，花了将近人民币也就是3块多钱。胡萝卜炖羊肉，这个搭配真的是完美。今天呢运气比较好，买到了10个口罩，因为呢我有10几个 N95 口罩舍不得用，我的话一次性口罩只有大概7-8个了，这次呢又补充了10个。这样看来呢，就是说摩洛哥这个国家啊，在分国分成40多天以后呢，依然社会秩序非常的稳定，而且物资供应非常的齐备，包括自己还有能力生产口罩，真的是一个很不错的一个开始啊。就说在5月20号他们可能会宣布解封，我也不知道说是封国解不解，但是封城的话应该会解开，到那个时候呢我可能就是继续朝前走，去他们国家的首都拉巴特和这个卡萨布兰卡那边找中国人好好的聊聊天，因为我已经40-50天没有跟中国人聊天了，我好想找个同胞唠唠嗑。走了走了，我今天呢还买到了羊肉，买到了胡萝卜，我刚才还买了点香菜，我要回去羊肉胡萝卜，就是应该是羊排胡萝卜再加点香菜，完美。长时期的不跟中国人说中国话的聊天，正儿八经的口语能力下降，说话都不利索，现在往回走了。哦太舒服了，我今天失误了，
我房子里开的空调特别冷，我就穿了这个外套，结果呢外面这么热我还穿了这个外套，你说我傻不傻？现在呢就是在这儿休息一会儿我就回去了。他们国家的商店的物资供应的确实是比较充足的，我当时觉得就是说自己要是被困在山区啊，万一物资供应不上，就是没得吃没得喝怎么办？刚开始的那几天我真的有这样的担心，现在过了40多天以后我完全不担心了。这个国家给我的这种就是说物资供应能力还是比较强大的这种感觉。好了，看我视频的朋友呢，希望你们点个关注。鞋底一个人骑车准备穿越整个非洲大陆，虽然我现在在摩洛哥被困了40多天，但是我的斗志依然的激昂。走了。